原来又再一次不小心怎会唱你夜迷。如果要揀一首黎小田的歌呢，咁我要揀嗰首我好鍾意但我喺个演唱会冇唱过嘅。我记得我喺个 DVD 里面呢最后尾我係摆咗喺个 roller credit， 但係余安安原唱嘅版本嚟嘅。嗰啲歌我觉得好听，我觉得好奇怪，我觉得歌有少少迷幻，咁叫做彩云深处，我觉得关淑怡一定会唱得好好。停留在半天张望，茫茫问我何在。突然间想起有一两首顾嘉辉嘅歌我好鍾意，但我系冇翻唱过，譬如系天虹咁啦吓，我好鍾意嗰只歌啊。另外一首其实系顾嘉辉自己讲嘅，其中一首佢好鍾意嘅歌咧，《画出彩虹》吓，所以 that's why 我录咗。咁我谂住实顾嘉辉咁鍾意歌，咁佢唱可能都系有另一个韵味噶。在天空上，用我的爱去画彩虹，情怀已嚟迟。当然我觉得最难忘是那时差不多即是成二十几年前他帮我唱万福玛利亚的，其实本来是一 part 很小的一 part 的，即是客串的，然后跟着他来到录音室他会自发功，即是会 又会加这些加那些，那是一个 很 creative 的一个歌手，即是佢又會即係一樣啦，佢 own the song， 即係會啊，即係佢係好好嘅一個 musician 嚟嘅，真係。願每天青春直到不能，無論有沒有發生。願每一分鐘越拍消雲，隨日於夜我變身，如像瑪利亞再生。我突然间想起啦，即系系咪应该唱《春光乍泄》啦？因为其实据说佢都系有拍过嗰套电影嘅，咁系啦，不如由佢佢去唱《春光乍泄》睇下点样。越是期待，越是美丽，来让这夜春光代替，难道要等清春？枯萎，只得到一切。